是美的火花，烈火燎原万家，投笔从容，还有俨然的家伙，战神画蛇的模样，光照众生苦化，英雄过往终究是大浪淘沙。了解古人经历，探寻历史足迹，若看不懂古文，不妨听听史记。对历史故事感兴趣的朋友，在这里可以看到古今中外的历史趣闻。喜欢中国历史的朋友，可以继续关注我们歪歌社团的中国未解之谜系列作品。好了，不多说了，下面就和小芳一起听听今天的历史故事吧。考古学家在约10万至20万年前的北京周口店遗址中，发现头骨化石要比四肢及躯干骨化石多得多。依此学者推断，在远古时代，原始古人有着吃人的行为发生。在《隋书·琉球传》中亦有南京风俗烧邑，人有死者一里共食之的记载。据推测，当时吃人的风气，多数是因为食物缺乏而引起的。在新几内亚原始部落的人群中，患有一种称之为库鲁病的怪病，得此病的患者会一直大笑不止。病理学家尔登·戈杜塞克深入该原始部落进行考察，证实了这种传染性强的不治之症是因为当地人们经常吃人脑的习俗引起的。卡尔登·戈杜塞克也因为这个发现获得了诺贝尔奖金。那么，在人类蒙昧时代，真的存在吃人的风气吗？人们又是如何处置死者的呢？考古学家们认为，在远古时代，由于极端低下的生产力，人类的生存时刻受到死神的威胁，而丧失劳动能力的老年人就成了社会的极大负担。那时候也没有养老保险，所以就出现了老年人还是青壮年人谁生存下去的问题。当只能在两者中选择一个的时候，为了维持整个氏族的生存和延续，只有杀掉老人，分割死者的尸体充饥。人吃人的风气就是在这种情况下产生的。在我国的一些史籍中都出现过关于吃人的记载。墨子·鲁问说，楚之南有啖人之国焉，齐国长子生则解而食之，归之一地。后汉书《南蛮西南遗传》注引万镇《南周易物志》说，乌虎地名也，在广州之南交趾之北，横出道间偷后行旅，折出鸡之，立得人食之，不贪其财货，并以其肉为肴食，又取其毒瘘破之以饮酒，以人长指为真意，以食长老。元代的周志中《一城志·格人国》说，乌虎人烦，父母老则与邻人食之，遭其骨而归之，其邻人之父母老以环彼食之，不令自死于脏污的，食则死，后免再生之业。太平御览卷七九六引永昌郡说，辽人喜食人，以为至真美。该书卷七八六还引南周易物志说，乌虎出的人归家，何惧邻里，选死人中当，四面向坐，鸡同骨歌舞饮酒。美国地质专家魏敦瑞在1939年至1940年发表《与中国猿人是否蚕食同类》书中指出，他最初参加发掘北京周口店北京猿人的时候，根据北京猿人化石产地发现头骨比躯干和四肢骨要多的现象，猜测北京猿人当时存在吃人的风气。在我国的一些少数民族中，至今还流传着这样的传说，他们的先人在远古时代建房屋时要分食父亲，盖河汤时要分食母亲，人死后尸体必须让活者分食。其实这种食人的风俗并不仅仅存在于我国，第一些原始部族在世界其他民族当中也被发现过。达尔文在一个自然科学家在贝格尔舰上的环球南航记中描写了南美洲火地岛的食人之风。在冬天，火地岛人由于饥饿的驱使，就把自己的老年妇女杀死和吃食。赫胥黎在《人类在自然界的位置》一书里也记载有16世纪非洲的吃人情形。美国记者约翰根士1955年出版的《非洲内幕》也记下了非洲人以人肉为食的习惯。卢拉巴河下游附近是萨姆拉帕苏人，其中有些至现在还吃人肉，即使是偷偷吃吧。在北罗的西亚，直到最近，吃死尸的情形还是非常普遍。恩格斯也曾指出，活灵人的祖先维类塔比人或维尔茨人在16世纪还吃他们的父母。这些资料表明，在远古的人类社会时代，人类的历史上确实存在过食人之风，这在现代人看来是极为野蛮可耻的行为。但原始人处于蒙昧时代，加之生存艰难的外部环境，他们认为是在情理之中的事情。
为了维持现存者的生存，吃掉老弱者或死者的肉。这样的行为真的发生过，亲人的眼中是野蛮的行为，原始的部落梦寐难存活，为继续生存只有去吃人。6000多年前有众多谜团，诸路的战斗发生在中原。